被吹捧为天兵的乙军呢，再遭重创，大家就觉得这个乙军不是挺厉害的吗？怎么就接二连三的掉链子啊？你看他们最先进的维卡瓦斯坦克，那就被当街给打爆了。巴勒斯坦方面呢，已经少量的收复了北加沙的部分失地。大家好，欢迎来到张斌论评。这以色列的军队啊，在这一段时间的作战的表现呢，实在是让人觉得以前他们这牛吹的是不是太大了，现在完全不是这么回事啊。你看最近这巴勒斯坦方面又公布了一段城市战，就是巷战的视频，那他用不同的片段给拼起来的。那么这不同的片段显示啊，这个单兵使用火箭筒的多次击毁了乙军的坦克。我们看这个视频里边啊，这个有一名巴勒斯坦的单兵战士啊，利用对地形和建筑物的熟悉啊，那快速就在这些损毁的建筑物之间以及建筑物内部呢，他这个穿梭移动啊，他瞅准机会他就跑出来啊，近距离的给在街头的以色列坦克来这么一个火箭筒，然后呢又是迅速的隐蔽起来了。整个过程啊，那非常的迅速啊，乙军坦克还没有反应过来，就当街被开了罐头。那么在乙军开始地面进攻的时候啊，其实就出现了这种打法。巴勒斯坦方面呢，他使用了一种威力更强大的这个串联的火箭弹，就是他把两个火箭弹的战斗部给弄到一起去了，他有两个战斗部，那这威力就很大呀。他这是专门用于杀伤坦克呀、装甲车啊这些装甲装备的啊。当时这个最早这些视频一出来的时候啊，他有点看不清，我当时啊还以为啊他们用的是俄罗斯那个 RPG-29 啊，打的就是那个PV-7VR 串联火箭弹啊。但是后来我发现这个好像也不是，因为这个 RPG-29 啊，这东西特别的长，它是要分成两段组合在一起的，它那个长度啊超过了1.8米，它的视频上看它没那么长啊。后来呢有了清晰的视频啊，才确定是巴勒斯坦方面土法上马，自己手挫那个雅辛105型火箭弹，而且巴勒斯坦方面呢也展示过他们怎么造这个雅辛105，虽说是土法上马吧，但是你看这个实战表现吧还挺优秀的。乙军进入地面作战之后啊，这个伤亡啊在大幅度的增加。这以色列的媒体根据汇集来的各个方面的数据统计出来啊，这个战亡人数已经有345人了，但是实际数字呢可能会高于现在这个345的这个数字。因为这个一旦你进入城市战之后啊，你没有根本没法避免人员的大量伤亡。而且乙军呢在作战中的表现与以往吹捧的那个差距呢还真的是非常的大哈，因此很多人就说这个乙军也太掉链子吧，有点颠覆这个三观啊，对吧？不过这个事实情况呢也确实是如此。你就比如说他们这个坦克推进的时候啊，他并没有采用这个步坦协同的战术。这步坦协同的过程中啊，这个步兵和坦克能够相互的配合，它也有一个相互保护的这个作用。坦克的视野非常的狭窄的，就那几个观察窗嘛，是吧？你看什么东西你看不清楚啊，所以它还没法做到全方位的观察四周的这个动态。那么这个时候呢，步兵啊，它跟随的步兵啊，它就能看到这个周围的单兵袭击者。跟你说啊，不管这个装甲装备，它就是装上一大堆，周边把摄像头都装齐了。这目前来看啊，这个摄像头啊，看东西呢，还不如人眼的肉眼看得清楚呢。那这个步兵看到如果有单兵的这个突袭者过来的话，他可以及时杀伤，至少可以通知坦克进行一定的规避嘛。那么我们看现在这个被从这个视频里看到这个被击毁的梅卡瓦斯坦克呢，他就是几乎就是待在那边啊，停在那边被人家给打爆的。不过这个加沙建筑物非常复杂，如果说你真的搞步坦协同的话呀，那个步兵就是在外边围着坦克走那些步兵啊，他可能首先就会成为活靶子送了人头，所以以色列也就没有去搞这个步坦协同。从整体上来看啊，乙军的指挥战术以及他们单兵的军事技能确实有很大的问题，你就比如说他不同的部队之间的协同经常出现明显的空档。不过话也得说回来啊，巴勒斯坦方面虽然能够在局部取得那么一定的战果，但整体上你怎么可能是以色列的对手嘛？就算现在你收复一些失地，那我想很快以后可能也会被这个以色列再弄回去啊。就是事实上呢，这个北加沙现在的抵抗已经很弱了，这说明以军呢已经基本上控制了这个地区，而且现在呢不是已经开始对南部进行了地面进攻了吗？
你现在国际舆论啊，对以色列和美国的压力很大，但是这个美国和以色列根本就不顾这个啊，霸权就是这样，反正我干我的，你们说我的，你又有什么办法呢？是吧？没办法。所以以军现在就是有恃无恐。那在军事上，咱不说他顺风顺水多么勇猛吧，啊，那至少他要达到他预设的军事目的，还是有能力的。至于说他最终能不能啊全部的拿下南加沙啊，全面的把加沙地带给吞并了啊，并且达到建立一个傀儡政权的政治目的，这还不好说。